今天我们将和民警一同拜访张景峰、温翠萍设计师，一同设计的独栋别墅。今天设计家很难得邀请到2位设计师来到节目上，所以今天看到的这个作品呢，我觉得它也是一个双倍美学的呈现，感受两面环境的生活氛围。所以在这边呢，我们就是把一个电视墙放在景观面。那电视墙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户外景观。探索充满自然质感的精致设计，天然的木纹做到天花板，用什么？就是用天然的东西来跟我们户外的一个绿意来做很完美的一个结合。欢迎收看设计家 TV， 我们将带给您沿览绿景的自然豪华宅邸。嗨，设计师，你好 Hello， 民警你好。哇，今天很期待要来看你们2位携手打造的作品，哎，来，赶快请进。 OK。张景峰、温翠萍设计师秉持用心倾听，用专业打造，找到最符合屋主风格与品味的家。透过格局的划分与动线的配置，将每一处空间坪效发挥淋漓尽致，并借由异材质的相互搭衬，堆叠出栩栩如生的空间表情，赋予居住者最理想的家园。今天设计家很难得邀请到2位设计师来到节目上，所以今天看到的这个作品呢，我觉得它也是一个双倍美学的呈现。首先呢，在我们的都会区当中，要看到这样一个很有现代感又摩登的独栋别墅，真的很少见哎。对，像这样的别墅呢，一般我们在规划上呢，一定会把层次说得很清楚，因为从机能上，我们利用垂直动线去区隔每个楼层该有的机能。所以在整个格局上，尤其像这样是一个从毛坯开始设计的一个房子，我们更有条件去调整我们认为最适合的一个空间层次。好，比如说在地下室的部分，它原本是很暗的，我们希望说把室内的这个空间跟车库的空间那道墙给打开来，然后打开来之后，我们就从室内可以看到外面的豪车啦、跑车啦这样子。然后这样的概念其实也让我想到，在新加坡有很多超级豪宅，也是用这个手法来呈现的。对，就是可以从停车之后呢，整个升到楼层，然后从家里可以看到我的超法，意思一样的道理。这个案子呢，我们是从毛坯屋开始的，等于所有的细节从零一步一步都可以在设计师的掌握当中。听说这个1楼的区块就有一个彻头彻尾的大改变，对不对？对，1楼的部分，当然我们这是有一个城市上的变化嘛，好，就是说从玄关进来到餐厅，因为原本应该是先到客厅才到餐厅。这个地方本来是客厅，对不对？我们希望说客厅的位置呢，它把它调到后面去，2个做对调之后，它有一个好处，就是让这个餐厅的有一个端景柜，跟它的厨房我们可以连成一气。我们之所以把餐厅放在这边，是因为呢，它能够跟厨房有一个很流畅的动线。好，那再加上在餐厅这里呢，我们可以在背面这边做了一个兼具开放、展示、收纳效果的餐柜。还有就是，我们也不希望在餐厅的地方呢，能够看到这个公共的厕所，所以我们用这块胡桃木皮的延伸呢，用一个隐藏门把这个公共厕所隐藏起来，所以在这整个空间就显得非常的完整。再加上呢，一进大门之后，我们希望呢制造一个视觉上的转折还有亮点，所以我们用铁件、玻璃还有石材来做了一个很漂亮的屏风。那在这个地坪的部分呢，我们用仿古面的泼墨山水的石材，它有一个好处就是说，我们一进门有时候湿的时候啊，不会滑倒，然后我们也不需要去放一个不好看的地垫在那里，这样，所以在玄关上我们有这个用意。我觉得这一次光是在我们餐厅的领域就可以看得到，2位设计师帮这个案子设计的一些重要语汇跟元素，可以在不同的地方看到它重复的出现。我们也使用同一块木皮呢，界定了整个餐厅的空间，然后才进到这个厨房热炒区。在热炒区呢，我们希望杜绝油烟，对不对？这很重要。对，炒菜的时候会有油烟嘛，所以我们用一个跟屏风能够相互呼应、同样的材质的透明玻璃拉门啊，可以把这个油烟杜绝起来。我看到这个独栋别墅很难避免掉的，我们这个电梯这个量体，这次也是用一个包覆跟美学设计的手法，让它变成是一个视觉焦点。
对，因为我们不希望说，一进来看到这个电梯呢，它只是一个很平凡的电梯，所以呢，我们用这个索菲特金的大理石材，因为它比较具有图腾性跟线条感啊，使得这个电梯呢更能彰显它的奢华感。所以刚才特别提到这些重复的元素跟语汇会在空间的很多不同地方出现，包含电梯，好像这一次运用的天然石材跟木纹材质，在我们的客厅也有很多不同的手法呈现。那我们赶快来参观一下这个融合景观的客厅吧。OK。我觉得把客厅移到这里来真的是太棒了，因为这个空间它不但拥有绝佳的光线，连景观都可以纳进我们的室内来。对，因为这个客厅呢，它很特别，就是因为它有2面的景观嘛。那2面的景，它相对的，它就少了1面墙。那少了1面墙怎么办？我们就要选择到底哪一面来当电视墙，哪一面来当沙发的背面。所以我们怎么选呢？因为你没可能把沙发放在景观的那一边，那你就永远看不到景观了。所以在这边呢，我们就是把一个电视墙放在景观面。那电视墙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户外景观。我们还是解决它的该有的一个机能问题，就是我们有做一个石材的台面，利用一个我们定做的圆管，一方面可以架我们的电视，一方面可以把我们的所有的讯号线、电源线都引到电视。那我们背面这道墙会变成是我们客厅的一个主墙，用石材薄板去做它的表面的贴饰。那凹洞的部分呢，我们用索菲特金这块石头呢去做它的一个凹洞的凹框，那里面还藏灯，所以它其实是有展示的功能。那同一个石材来做串场，整个视觉上跟设计感会比较有它的柔和感。因为这一次我知道劲风哥跟翠萍的案子是希望以景观宅来打造，所以我们运用了很多天然的素材，石材啊、木纹啊等等。对，没错，因为我们希望说用一些天然的木纹，而且是斜纹的木纹做到天花板。用意什么？是用天然的东西来跟我们户外的一个绿意来做很完美的一个结合。这一次的案子在客厅，它也有一个得天独厚的条件，就是它连接一个户外的小庭院。这要是不是独栋别墅，还做不到这样子的设计手法。对，户外的庭园部分呢，其实我们希望说走出去，它是可以有活动性的，所以我们用了天然的石材花岗石来做它的一个步道，然后再去找天然的石皮，组合完毕之后，它就会有一个很完整的平面的硬铺面，我们就可以放户外桌椅，我们就可以出去下午茶。我觉得独栋别墅最有趣的地方就是一层楼一天地的感觉，你每上一层楼都可以看到，哇，这是一个迥然不同的空间。所以等一下在2楼的儿童房、少卿房，还有再上一层楼的主卧室，都可以看得到很精彩的设计。我们一一去看吧。来到了2楼哦，在色调上面还有光线上都变得更明亮了耶。对，是因为我们使用了跟1楼不一样的比较浅色的木皮，在这个延续性的墙面设计上呢，我们还隐藏了2个空间哦，一个就是呢小孩房间，一个是公共的侧浴。在这2楼的空间呢，我们还设计了一个起居室，它也可以是一个多功能的。客人来的时候啊，我们有个沙发床，它就可以当做客人休息使用。小孩啊，长辈也可以在这里看电视，有一个共享一个亲子的时光。那在这个3面采光的空间当中，我们真的是充足了利用它的优点。中间这个光线呢，就进到了起居室。那么在2端最好光线的位置呢，就留给了长辈房还有小孩房。是的。那我们来看一下长辈房吧。好。这里是长辈房，在长辈房呢，我觉得我们设计了一个比较沉稳的颜色，让长辈可以得到比较好的放松。那在这个主题墙上呢，我们使用了这个卡绷布，外加这个镀钛条的垂直分割，那来增加一点它的奢华享受的感觉。我觉得长辈房哦，只要基本的机能有兼顾到，反而在设计手法上面，谁说一定要很老气，一定要选择很死板的色调？像这样子的一个温馨的搭配，也蛮现代感，让长辈在这里面休息的时候也觉得很 lively， 很生气蓬勃的感觉。对，没错，翠萍
边我们看到男孩房的设计，你用一个比较温馨的灰色调来呈现。对，在这个主题墙面呢，我们是用了一个布纹的壁纸啊，对，然后让整个空间感觉稍微活泼一点，跟刚刚长辈房比较沉稳平静的感觉有些不一样。当然也给他很多的衣柜的收纳，还有书柜收纳，还有这个蛮大的书桌。那最重要的呢，这个房间这个男孩房呢是一个套房，它还有一个卫浴设备，然后就有私人的空间呢又或者成家之后，这也可以他们是小夫妻的独立空间。对，而且外面有很大的露台可以使用，所以真的是在这个空间感觉上就是特别的舒服。独栋别墅它最迷人的地方哦，就是一层一天地。那有别于刚才2楼我们看到的长辈房还有小孩房，3楼又是一个完全不一样的感觉，感觉就比较奢华、更内敛一点。对，3楼其实一个主卧层，那主卧层会有各种空间。这边是一个廊道，我们做不等距的垂直分割的一个廊道。那廊道的底部呢，一样的一个材质。可是呢，我们的门就在这里。对，那这个门呢，我们是整组用镀钛的一个框条去设计，然后我们就去卡一个精品的皮革面。OK， 那进去的话，我们就是这个滑门器之后，只要按密码就可以进去。哇，我们准备要进到精品旗舰店喽。哇，3楼我们把整个空间都留给了主卧室，真的可以说是一层一户的概念，很奢华的主卧。对，因为我们进来之后呢，我们一分为2，两边走，所以这个地方是一个玄关，那是既是玄关又是衣帽间的一部分，因为一进来之后，我们这边就有一个斗柜啊的位置。然后往里面走，才会有一些包包柜啦，还有它的吊挂衣服的地方。包含玄关加上进入更衣室的这个空间哦，它真的让女主人可以很开心，每天回到家里，在这个更衣空间当中，可以自在的搭配自己的衣服啊，欣赏自己的包包啊。对。所以这个空间呢，其实跟整个动线的连贯有关，因为跟主卧的大浴室一定要串在一起。因为以往就说啊，这种大尺度不是用石材吗？我们除了台面的用了一个泼墨山水的花岗石台面以外，剩下的面砖的部分呢，我们反而去把大块砖做成小分割，因为我们把它切开再重组。增加那种拼贴的设计感跟它的那种趣味性。我们在很多的这个手法工法上面都可以看得出设计师的用心哦。刚才我们看到的是女主人很渴望的梦幻更衣空间。那么听说来到了睡眠区，这里有男主人他很希望的一个规划方式，对不对？对，因为这个空间我们一切为2嘛，一个就是卧房的床区，一个就是书房。那怎么去区分这2个空间呢？我们用不同的一个背景手法，因为在床区我们有床区的背景墙、皮革布啊，还有一个仿石纹的背墙。那在书房的部分呢，有书柜。利用打光的书柜呢，我们就有一个很完整的书房区，2个空间还用了石材来做一个翼墙，翅膀那个翼，翼墙。对，那翼墙的用意是什么？就是我们有一个短墙来区隔2个空间。那这个翼墙呢，我们也是用那个所谓的背切石材拼贴的方式。那这个翼墙呢，其实我们是用拼贴的手法去切成，看起来以为一颗大石头去削出来的那种感觉。其实这个部分呢，如果不是有经验的设计师，加上这个工艺精湛的工班，是没有办法用这个手法来呈现。对，没有错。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利用一个高低差，因为我们在天花板设计就会有低天花跟高天花，我们把高天花放在床区。在低天花的部分呢，就是我们的书房区。低天花我们有一些设备啊，像空调啊，就可以放在这里。然后空调的部分，我们让它做床尾的侧吹，用意是什么？就是它不会在睡觉的时候吹到人的头。睡觉的时候不会吹到头。我觉得这个非常重要，因为很多观众在请设计师规划的时候呢，只是想得到眼前看得到的部分，但其实这个出风口真的会影响你的睡眠哎，这是一个很细心的发想。是没有错。可以想象这里的男女屋主哦，只要一回到3楼，回到自己的主卧空间，一隔绝起来，就好像是回到了自己完全隐秘的小天地，而且真的很奢华，很享受哎。对，没有错。今天看完2位设计师的作品哦，真的发现，在很多的美学跟设计手法上都有双倍的美感跟呈现。谢谢。但是我很好奇的是，毕竟2位设计师有自己的这个设计的背景啊，跟设计手法，在一起合作的时候碰到意见不一样，该要怎么办？
其实我们反而是希望有不同的意见跟想法，这样我们才能够激荡出更好的、更别致的设计的火花。所以我们通常会先做不同的 case study， 然后之后我们再去互相讨论，再去融合，然后再把它拆出来，让客户有 A、B、C 甚至 D 的版本，让客户有多元的选择。这也难怪我们在这个案子当中看到了2位设计师的美学，成为了一个加成的作品。空间设计是一门专业的艺术，从张劲峰与温翠萍设计师合作的复层住宅之中，处处都展现出他们丰富的设计历练与知识。张劲峰设计师说：“设计自己会说话，这股自信就像他的设计一样，迷人又充满了智慧，给予了屋主足以传世的理想家园。”想看更多张劲峰、温翠萍设计师的精彩设计，请上网搜寻设计家。